间拜票，蔡总统毛起来评选战，来到嘉义水上的凤安宫跟乡亲把钢筋，没想到一开口就讲错地名。多谢咱水南咱的乡亲时光，水上华南，简称啦，简称。身旁的立委蔡宜瑜赶紧在小英耳边打暗号，才成功化解尴尬。而蔡英文也夸奖蔡宜瑜，没想到话锋一转，竟然暗酸韩国瑜。最大的问题就是没有白白胖胖，是黑黑胖胖。除了偷酸白胖说，蔡英文同时也辅选当地立委，展现母鸡带小鸡的风范。你咱民进党会使过半，安尼咱的政治就稳定，啊，咱的总统要做改革。咱总统要做为台湾做足多代志，都会咱立法院会给支持的吼。强调国会要过半才有办法改革，蔡英文同时也大秀农业补助的政绩，希望民众的认同，努力争取连任。只不过要拜庙，却连在地的地名都念错，选民权看在眼里。水南咱的乡亲是叫湾南。记者嘉义综合报道。